你弄啥嘞？干嘛了？爱你音准那么差，你来什么 vocal？ 可是你高音唱不是爱你不憋走不憋？你唱给我听一下。哪个？爱你？不要了吧。我之所以会想要当 center 的原因，是因为我觉得。 爱你爱你爱你，你也改掉了，跟他的相处方式就是会直接说出来，不会说藏着掖着。我就说，太走音了吧，你这样怎么行？你们两个再唱一下吧。爱你，我爱你，爱你爱你，我好难做人，我好晕啊，这个世界好复杂。<笑> 我就想赶快逃离现场。啊，就知道，人生就是如此的苦。